In this video, we're gonna talk about our top 10 Taiwanese movies in chronological order. By following our list, you can learn some Taiwanese history and watch some good movies at the same time. We're gonna speak mostly in Chinese, but there will be English and simplified traditional subtitles for you can follow along and practice your Chinese listening. 好，那在我们开始之前呢，先介绍一下我的好朋友。嗨，大家好，我是陈老师，我是专门教中文、教华语的老师。好，所以我们今天有一位中文母语者跟一位华语老师，那我们开始吧。我呢，其实不是一定打扮的，keluar ibalik ka duduk pun pendengusan lupahung。那第一个已经是我的最爱了，它是赛德克巴莱啊。对，你有看过赛德克巴莱吗？有看过，看了很多次，真的非常好看。那它的故事呢，就是在讲1930年的台湾，那时候是日本政府在控制台湾的。台湾島は大日本帝国の新たな領土であり。那这部电影它分成上下两集，它里面说的故事是因为那个时候的台湾有3个不同的族群，一个是日本人，然后汉人，还有原住民。那因为这3个族群他们的地位还有文化上的不同差异跟不同，对，所以他们有很多的冲突。那这部电影就是在说，因为日本人他们很长的时间一直压迫欺负原住民，那其中的一个原住民族赛德克族，他们就决定要反抗日本人。有一对兄弟，他们其实是土生土长的原住民族，然后可是他们是有日本名字，他们是当时应该是日本皇民化政策，然后他们被教育成他们是日本人。Uitangin na kia ka na tartulo. Nangita ko sumani. Bukan nak tartulo. Ani ko na ka paglang tartulo. Ini mo chawin ka kinga tadala ita. Bobon. Mo premo sa sapa hoto tanah tuno. Iuhe sapa hoto rodanta. Nakah kada hanga tanah tulo peni. Iswada siskal tanah tulo. Isu magalis tanah tulo. 他们觉得为什么要像以前那样子那么不稳定、那么不安稳的生活？为什么要活得那么的野蛮？那被日本人统治以后，他们的生活很安稳。而且我觉得一部分也是因为他们有刻意带这些，像莫那鲁道那时候其实是有去日本去看他们的那些日本的战舰啊什么的。对，在日本统治台湾以后，日本做了一件事情，就是他们带着那些原住民族的首领去日本参观，就是你看我们是有这些船，那个大炮跟船，你们不要反抗这样子，其实就是压制他们。对，然后可是就对他们来说很不公平，所以这个事件算是日治时期一个台湾人反抗日本人的一个很象征性的事件，就是我们大家上历史课都会上到，然后一定要学。对，然后当时在听老师在形容那个历史故事的时候，其实就已经听到，就觉得天啊，怎么会有这么要怎么形容？真的是一个很壮烈的事情吧？对，非常的壮烈，然后真的是一部你看了会一直哭，然后非常非常非常棒的电影。然后其实关于这个事件呢，在网络上其实有很多其他的资源，你们可以去看看，然后去看看了解这个历史事件。那我们接下来就看我们第2部电影是什么。那第2部电影呢，叫做《Kano》，它其实就正好发生在赛德克巴莱这个雾社事件的隔年。对，所以时间是非常的接近的。然后它这个故事跟赛德克巴莱很不一样。赛德克巴莱说的是2个族群的冲突，对，可是这个故事说的是日本人、汉人还有原住民3个族群一起努力的一个故事。那个年代就会发生的事情嘛，就是有冲突，但是也有很动人的故事。对，可是我觉得有一个原因也是因为他们都是小孩子。对，Kano 这个故事说的是，
一个在台湾嘉义的一个农业学校。泣くな。お前たちは勝ったんだぞ。最後の挨拶をしてこい。甲子園に行って台湾の農民たちのためにも頑張ってください。絶対に甲子園で優勝してきます。农业学校的一个棒球队，然后呢，他们的棒球队里面有3种人，日本人、汉人还有原住民。那这3种人呢，他们为了要可以前进甲子园。俺は近藤陽太郎だ。俺がお前たちを甲子園に連れて行く。今日から毎日鍵市内を一周だ。走れ！新太、ライダー、球筋をよく考えてくれ。他们为了要可以就是打棒球，然后打进日本的甲子园的比赛，所以他们一起努力，然后他们也不分他们的种族，大家相处的其实也是非常的愉快。我是没有看那部电影，可是我看预告片，然后那个预告片里面，我记得有一段是那个不知道是谁就对他们球队人讲说：“你们这个漢人、番人、日本人の混成チーム？いいですか。番人は足が速い。漢人は打撃が強い。日本人は守備に長けている。こんな理想的なチームはどこにもない。”这部电影呢，其实不管你喜不喜欢打棒球，不管你喜不喜欢运动，都是一部很值得去看的电影。就算是不喜欢棒球的人，也可以体验里面的。对，你会很感动。对，真的。哇，第3个呢，是我前几天看哭得稀里哗啦的一部电影，真的非常好看，它叫做《返校》，英文叫做 Detention。是你的请求，请菩萨指示，请观世音菩萨指示。要是他不在就好了。学姐，你怎么这么晚还在学校？我睡着了。所以这个故事呢，是发生在1951年的台湾。那时候呢，国民政府已经来台湾了。对，日本人走了。现在呢，现在台湾是日本人走了，然后中国人把他们政府迁来台湾，然后带来了很多很多的中国人，所以现在我们的族群换成了中国人分应该说外省人跟本省人。我觉得外省人很久以前就在台湾的汉人，1949以前来到台湾的人叫做本省人，1949之后来的叫做外省人，就是这2群人之间的冲突。现在以后发生的故事大概都是这样的。对，那《返校》这部电影呢，它其实是去年2019年上映的，然后那时候上映，其实在台湾，我觉得不管是台湾，在世界各地都有造成蛮大的轰动的，因为它讲述的故事呢，其实是在70年前以前的台湾，那时候1951年是实行戒严，我还特地去查戒严，就是它反正就是紧急状态，国家的紧急状态。那时候其实就是国民政府来台湾，然后他们当时面对中共跟台湾内部不愿服从的那个压力，然后就实行了戒严。为了可以更好的统治台湾，更方便的统治台湾，所以他们就实行戒严。对，然后这个戒严呢，长达了38年。天啊，就是真的就是一个人的一两代人的青春年华。就是我们的爸爸妈妈小时候，对，我们的爸爸妈妈都是活在那个时代的。对，所以其实他戒严解除呢，是在1987年。所以其实离我们这个年代其实不远，因为我姐姐她是1988年出生嘛，就等于是前1年哦。就是出生的前1年才戒严，你可以理解到多近了吧？很近，真的很近。然后到了我们这一代，我们2个是1996年出生，我们出生那一年是总统大选，对，第一次民选总统，所以就真的是，我觉得台湾人其实脱离威权统治其实
很短的一段时间而已。台湾民主的速度很快。我们刚刚才在讨论说，我们是第一代在台湾没有经历过威权统治的人，我们才是第一代而已。所以其实真的我们在看这个故事的时候，其实内心是完全可以理解里面的故事的。所以当时就是戒严，然后就是我们台湾会俗称是台湾的白色恐怖。然后所以那时候就是你有什么被国家认为是反动思想啊，然后或者是乱看一些国外的书啊。那个时候有很多书是不可以看的，对，很多歌也不能唱，它里面就是有一些象征性的书跟象征性的歌，其实都在里面被暗示为是不能被看的。反正这个故事呢，就是在讲当时的一个高中，在台湾某个地方的高中，有一群学生跟老师组成地下读书会。他们老师就觉得说想要给这些学生看一些课外读物。然后可是那些书都是禁书，然后最后被那个政府找到，然后把他们抓走杀死的故事，基本上是这样。醒来之后学校就没人了。怎么会有这个？这不是人死了才贴的吗？地下组织，颠覆国家。老师就是在这里带你们读书的。书包打开，再不小心一点，到时候还有机会被发现就完。我们读书会出事，国家杀人！然后这部电影上映之后，就其实有非常多的台湾年轻人兴起的一个运动，就是带家里面的爸爸妈妈或者是爷爷奶奶去电影院里面看返校的运动这样子。因为就是其实很多长辈他们出来都很安静，就是内心太沉重，因为就是他们那个年代发生了非常悲伤的事。然后后来国民政府其实为了掩盖这些事，直到现在很多的当时的冤狱到现在都还没有查清，这是一个台湾现在正在努力的一个方向，就把这些该惩罚的人找出来，该还清白人还清白，该赔偿的赔一赔。然后那时候有很多的长辈说，其实当时候的这电影演的其实非常情节非常的轻，当时真的是你真的随便讲一句话，人家想要政府啊，或者是你讨厌你的人，你想要怎么捏造成什么样的故事，你就抓走，然后就没有回家了。对，而且可能你明明你只是学生，可是班上却有间谍，就是对在政府工作的人，对，他就是特别去那里去听去看有没有人，他会记录你的一言一行，他其实就是监视你的人嘛。对，其实有非常多，后来很多人都是到了最近才发现自己当时几点几分吃什么饭说什么话都有被记录下来，就非常让人毛骨悚然这样子。继续升旗。事情到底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啊？不就只是看几本书而已吗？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我觉得身为一个就是我们这一代人嘛，我们这一代自由的台湾人，对，我觉得看返校很能够共感。一个原因是，应该说看了会鸡皮疙瘩的一个是，就是那些国旗还是一样的国旗，国歌还是一样的国歌，所以你就会觉得，其实那个就是很有代入感，就瞬间就是我们现在真的就是自由嘛，那种瞬间鸡皮疙瘩。然后还有就是一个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角色，在戒严时期很重要的一个工作叫做教官。然后我记得因为我们两个读同一个国中跟高中，对。然后我记得我们国中是没有教官的，国中没有，对。然后可是高中是规定，公立的应该基本上都有，公立私立都有，私立也有，这个我不知道。然后反正就是教官的工作，教官其实就是军人，他就是放在校园里面的军人。对。然后当时为什么会有教官这个职位？是当时政府为了要控制学生跟就是反正控制校园，所以他们就放了军人在学校里面。然后教官有点像是就是情报机关啦，反正他就会收集就是找那个学生来当他的间谍，然后就是让他们就是去出卖其他学生。所以这真的。我记得我那时候上高中的时候，我对于有教官这件事情感到超级不舒服的。但是，就是学校的地方为什么会有需要军人？对，然后我就觉得，就是可是我可能比较政治早熟，
其实当时身边人都不觉得有什么，可是我对就是教官人都很好，教官人真的都很好，真的。现在的教官跟以前的教官很不一样。对，我们教官人都很好，可是对于教官人很好，跟我对于这个职位存在的必要不太有关联。对，学校已经有老师了，为什么需要军人？你是忘记了，还是害怕想起来？事情都过去了，就当一切没发生过，不好吗？而且如果大家有兴趣，大家也可以去玩返校的游戏哦。返校游戏，对，因为返校它其实是从游戏变成电影的，它原本来是一个游戏，一个电脑的游戏，对，赤足，然后他们后来发了那个游戏叫什么？还愿，然后这个他们后来做还愿之后，因为里面涉及一些敏感内容，就是对于某些国家来说是敏感内容，所以就这个赤足就它的游戏就是被 ban 掉了。然后其实我在找资料的时候，我有去那个中国一些搜寻引擎，想要找返校的相关的就是影评之类的，然后也都找不到。没有，这个找不到。对，但是赤足这个公司找不到，就代表还蛮值得看的啦，不就是这样吗？为什么会被禁呢？瞬间多了很多理由可以想要看，所以你一定要看这一部，真的不错。对，是一部真的很好的，不管是从演角色到剧本到视觉呈现都非常棒。真的。再来是蒙甲 manga。我超爱这部电影的。我的猫是 manga 出身的啊？是吗？你的猫是黑帮是吧？在街头混过，不得了！这个是1980年的台北，然后它主要就是在讲黑帮，对，黑帮之间的爱恨情仇，对。然后我觉得当时出来到现在评价其实都真的都蛮好的，我觉得真的我自己个人是非常喜欢这部电影。然后这部电影你就会开始看到，我们刚原本是本省人跟外省人之间的冲突嘛，现在又多了一个中国人啊，对，从这部电影对，就是所以你就真的可以透过这些电影看到台湾每个时期的历史的演进，真的还蛮有趣的。就是当时中国准备开始兴起了，然后他们的势力也开始进来，这样子。对，我觉得是一部可以带你看到台湾或者是台北的一个魅力的一部电影，或者是稍微可以看到台湾人的一部分的生活的感觉。就算他是在讲黑帮的故事，可是它里面很多背后的文化的感觉啊，其实真的作为不是黑帮的我们都可以理解的。而且对，你可以透过这个电影去看跟你不一样的生活的人们，他们的生活是怎么样。你好教科书哦。我就是老师老师平常没有办法当黑帮，所以我只能看电影。就是那个黑道老大 Geta， 我记得他叫 Geta， 他就是他心想说哇，那个蚊子他刚进入到黑道世界，他说黑道应该是哇那种，然后结果就是那个黑道老大戴浴帽啊，煮菜给大家吃啊，然后他旁边朋友就跟他说，这一点是正港的台湾黑道。这是黑道吗？跟我想的不一样。这家是正港的台湾黑道，爽过来。然后我就超级喜欢，我觉得台湾人其实很喜欢那种怂歌不烂的，我实在不知道用中文怎么讲，就是怂歌不烂的东西。然后那个文化的形象是非常，我觉得我们会很触动我们。对，所以这一部电影真的是，而且里面的角色真的演得超好，我真的超级喜欢，我真的非常推荐你们看这部电影。啊，不知道！你没保你干嘛？有送了，我送了两个。不要再找莲花港那些武士穿的哦，要不然哈。要不然呢？你就抢了哦。找生命的意义。阿姨也不是弯起啦。这样的话就换我做你男朋友了。那接下来呢是女朋友、男朋友。
这一部呢，其实它是在1980年代末期开始的故事，然后到了1990年。像我们刚刚提到的，1980年代它初期它还是一个戒严的状态，那到了末期的时候，它就是大家开始想要争取民主自由，所以当时就有很多的学运。然后这个故事呢，中间有一个很大的环节是1990年的野百合学运。对，野百合学运。那个野百合学运是那时候的台湾的年轻人一起在台北的中正纪念堂的自由广场。你如果来台湾玩，那个一定会去到那个地方。对，有中正纪念堂前面有一块地叫做自由广场。对，他们在那里就是跟政府争取他们想要的民主。它里面一句很著名的台词就是“你先睡。”睡一觉醒来，台湾就不一样了。你先睡，睡觉起来，台湾就不一样了。我觉得那个台词真的非常的震撼，就是即使到现在我们已经民主自由了，但是你还是会有那一种，你一觉醒来，可能台湾就不一样，不管是好的还是不好的，那一种内心的害怕或者是期待。所以虽然这部电影是一部爱情电影，但是也是蛮值得你看的。Okay, that is for part 1 of this video. Subscribe and remember to hit the bell icon to be notified of part 2, where we discuss 5 more awesome Taiwanese movies. 我们下次见，拜拜。